你看着没？那姑娘还比儿媳妇强啊！你这一天这么招人烦，你就没有别的嗑唠啊？我一说你就不乐意。过些时候我姑娘来给我买那些东西，你儿媳妇给你买啥了？你还给他妈送礼，这他妈没在家。妈，别说了啊！妈，我上地把地头上草铲铲去。儿媳妇儿，谁去铲去了？你母儿媳妇没上你妈那去，买点东西去看看去呗。先不去了，妈，我妈那啥也不去。我要去这一买东西吧，她就说我乱花钱。这句话你妈说的倒是对，你听那挎个小包一趟，她哪天不得花钱？那不行啊，过节咱俩上你妈那去看看去。那你今天买的东西，你拿去吧。你说啥？姑娘买的东西让儿媳妇拿去，我儿媳妇也不是那样人的。妈，我妈家也没那么多讲究，我先下地了啊。别人不服我就服你了。你一说姑娘惦人家两头不发，咱家儿媳妇不惦人家，你帮惦去。我也服你，一天事儿哪都有。你又干啥呢？厕所去你管不着。举起这一杯重酒，敬我们的以后，一切都看透来的一醉方休。举起这一而且大哥，啥事儿丢了？你老婆给你买那小狗好玩不？相中没？咱买的小狗，这小狗不是要的吗？这时候上哪给你要去？花500块钱给你买的呢。咱玩意儿花500块钱买的呢，我要知道我也不能让他买呀，你说呀？谁当你老婆婆了？跟我可舍不得给你买。啊，那大姑，我铲地我就先走了啊。哎呀，你说我老婆婆也是，个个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给我花500块钱买狗。光阴似水匆匆，它不知一晃半岁的少年头，多少动人故事平再特意瞒着我不告诉我。哎呀，回家我得把钱给他，我可不能让他给我花这些钱。忧愁，像那旧尘往事作别挥手，曾经沧海都各自游走，多少的是非恩怨爱恨情仇，就让它随那时间漂流。这一杯重酒，敬我们的以后，一切都看透来的一醉方休。举起这一杯重酒。妈，你说你咋花那些钱给我买小狗呢？今天我要不是碰着我大姑了，我还不知道呢。那你平时连个袜都舍不得买，我这钱你拿着。别说，啥玩意儿？你花钱买的小狗，你不说是要的吗？你花多少钱呢？吃饭堵住你的嘴，儿媳妇把这搞起来。妈，快把钱拿着吧，你要不拿着我心里过意不去。行，我替你妈保管吧。快吃饭。